哇，苹果真的是很会玩这个命名的游戏。大家好，我是苹果爹。那现在呢，有一个消息出来，第一就是讲到说，可能10月没有发表会，并不代表没有新产品。那这个10月的发表会呢，在我们先前所期待的，应该是关于 iPad， 那或者是新的 Mac 这个发表会可能会结合在一起的。这个10月发表会或许不会有一个像是现在也不是实体啦，就是会有一个预录啊，发出邀请函啊，请媒体来啊，什么等等这一类的发表会。那这个部分可能就没有，那很有可能就是用这个像是新闻稿的方式直接推出新产品。那这个其实我觉得某方面也是合理，因为我们就预想说这一次本来预期10月发表会有的产品，那像是可能新的 iPad Pro， 那搭配 M2 的处理器在里面，那这个有没有必要有一个发表会来介绍它呢？那我个人觉得，如果说它设计上面有一个很大的更改，或是有什么很新的功能结合在里面，让它更像 Mac 的话，那或许这个部分实体发表会去介绍这个部分，可能有这个必要性。可是如果只是单纯可能里面处理器的更换，一些荧幕上面有人说上面可能会有这个动态岛啊，可能边框再窄一点，这些情况下的话，那是不是很有必要有这个发表会呢？或许就还好。那我们刚刚提到说，如果会让它更像 Mac， 那现在关于这个新的折叠机的很多这些消息出来，那可能我们也知道折叠机我们现在在三星上面有使用过那台 Fold 来讲的话，它其实就比较像是平板跟手机的结合在一起。那这种时候，我觉得卡在这一点，平板跟手机对不对？就是 iPad 打开是 iPad， 关起来是 iPhone 这情况下，那这种使用模式下，自然它让平板跟 Mac 的结合起来的可能性就越来越小，可能它还是要维持在 iOS 这个框架下面。那这点比较可惜，因为毕竟我觉得 iPad 它的实际上可以使用的广度是比现在苹果所限制的还要广，非常非常非常多。那甚至是我们可以想到它里面的处理器就是笔电桌机的处理器，那其实它真的可以有很大的效能，那完全被框架在它的这个 iPadOS 里面是有点可惜啊。可是不管怎样，苹果这是他们或许他们的产品考量，我们也只能等。看他们愿不愿意去下放。那在另外一个我们讲到的这个产品就是可能新的 Mac， 那他们讲的说可能会是新的 MacBook Pro， 那可能是 M2 的 Max、M2 的 Pro、M2 的 Ultra。那这个我现在使用 M1 Ultra， 其实这一年来大部分都是满意。我可能会在另一支影片再比较细去讲一些碰到的感想跟一些问题啦。可是我真的到现在这个旺季我们很多影片。持续要产出，然后都是 4K 的情况下，会有感觉它好像有点不太够用。不够用，并不是说它会，其实也算是，就是其实有些时候它有点卡顿。那这个也是因为它 macOS 还有它的 Final Cut Pro 在更新的时候，每次有更新新版本就会有一些问题，然后你要再等它一些新的更新，所以我有时候不会那么快及时的去更新啦。现在用起来开始有一些这些顿的问题，那这个是让我比较讶异的部分。那也或许是我同时有太多这些专案在剪辑，都是 4K 的。这些，然后档案量又很大，片花又很多的情况下，或许让它有点钝掉。可是我本来是觉得说，我可能今年还不用升到 M2 的 Max、M2 的 Ultra 什么等等。可是现在感觉起来好像是有这个必要，那所以就变成我会很期待说，这一次他们新推出的 Mac 会是可能我觉得设计上面不会有什么直接的改变，可是在效能上面，实质的效能我会看到什么样的进步，这一点就会是我比较期待的部分。好，那下一个我们就来讲这个 iPhone 命名的地方。那这个我在Podcast 里面有大概讲到一些可是因为毕竟这个还是新闻，我们还是要来分享一下。那这个地方呢，他们说 iPhone 15可能特别讲到在 Pro Max 这个版本会改名，他们没有说 Pro， 那会改名叫做 Ultra。那我手上现在戴一只手表叫做 Apple Watch Ultra。那我们现在先来猜想一下。这样的定位，那可能就是15 Plus、15 Pro、15 Ultra， 基本上就把 Pro Max 跟 Pro 这两个版本分开了。那为什么会做这样的划分呢？我觉得第一个出发点应该是在价格。那或许我觉得叫做 Ultra 的这个版本，它理论上就是它可以要定到一个更高的价位，就是它破除大家对先前Pro Max 应该有什么价位的这个既有的框架，因为如果说还是15 Pro Max 它又涨了，又多了100块150的话，那大家就会说哇，今年的 iPhone 比对去年的多了150块美金，什么等等。那可是如果它完全换了一个新的名字，然后在产品定位上面有一个些微的差距的话，那或许它就是一个新的机种，就不是直接说苹果相对于去年好像涨了多少钱这种感觉。那这个比较像是对消费者的头脑去玩这些心理战啊。那这个也是我一直觉得它在命名上面
其实很多产品命名上面都会玩这种方式。那到底什么叫 Pro， 什么叫做 Ultra， 它的 Ultra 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到底直接实质上效能上面能真的对你的使用上带来什么真正的改变？那这个其实或许都没有，可是这个命名就会让人觉得可能愿意付更多钱去买这个产品。那我期待的 Ultra 会是什么呢？我觉得或许像我们现在所期待的这些潜望式镜头，都应该可以在 Ultra 的系列上面出来。因为如果放入一个潜望式镜头，在一个6.1寸的机身来讲的话，你能想象那颗潜望式镜头就会占掉多少空间？那以苹果来讲，他们放的潜望式镜头可能又不会是最新世代的，可能会比人家慢一个世代的情况下，那体积上面的控制他们就需要去考量。可是6.1寸的机身放进第3颗或是第4颗镜头，然后就是潜望式的话，那自然会吃到很多它里面啊、机身啊这些电池的空间。那甚至是现在 Pro 系列也有这个动态岛啊，这些前面的挖孔什么等等，所以这些也要想的是怎么去避开那些部分，因为 Face ID 又稍微向下移了一点点。那这种情况下，所以很有可能说，或许需要放进这个潜望式的镜头，那又要考量到它机身尺寸啊、重量啊，还有里面放的电池、其他配件的话，那可能这个就只有放在最大的这个版本上面。可是如果当你这样做的时候，2个都是 Pro， 一个只是叫 Pro 跟 Pro Max 的话，那为什么 Pro Max 有多一颗镜头出来 ，Pro 没有？那我觉得这个会让人家心理上感觉说，好像变成这2个产品线拆得很开，可是同时又在同个产品线的感觉。其实像12系列的时候就发生这样的状况。当初它的 Pro Max 跟 Pro 有在相机规格上面有做出差距，那让很多人其实不太开心，很多习惯买 Pro 的人不太开心，觉得说我为什么要同样买到 Pro， 然后才差$100，我萤幕镜比较小，续航力比较少，那我的镜头又表现比较不好。那所以这种时候，如果它叫做 Ultra， 然后放入更高的规格，就不单单只是萤幕大小的差距哦，不单单只是续航力的差距，那又有更好的镜头，可是名字也不一样了，把它直接定义为2个不同的机种。那可能本来会买 Pro 的人还是会去买 Pro， 那也或者是苹果也想要吸引更多人去买到 Ultra 这个版本，好像说，终于给你一个完整的，什么都有，然后什么都推到以苹果的定义来讲最极致的规格的一个产品。我不知道你们大家对这个命名的定义有什么想法？如果说真的叫做 Ultra， 然后跟一般的 Pro 做出差距的话，你会觉得更有意愿去花，比如说我们现在$1100，然后可能到$1200、$1300去买到这个 Ultra 的版本嘛？那我自己的话，我怎么看？我应该是会，因为我就是想要去测试、去尝试说，苹果如果他们在手机上面能放入他们所有想放进的东西，潜望式镜头这些10倍长焦、5倍长焦的话，那它的效能会是怎么样？但是这个是我比较以一个评测的出发点。那或许我以先前不做评测的情况下，如果真的有一个很新很大的改变的话，我也会想要去测试去玩玩看。但是呢，同样的我也会去想说，这样的价格加上去到底值不值得？现在手机真的非常非常贵，这支4万多块，那你至少也要买到像我啦，我建议买到256，至少的话5万。那明年如果再叫 Ultra 的话，它5万5，真的是很难入手、很难去买下去的一支手机。那同时我们也要比较客观的讲回来，它还是一支手机。那它再放入什么潜望式的镜头，当然有总是好，像三星他们现在有这个10倍长焦镜，它就真的拍飞机，它就拍得到；拍月亮，它就拍得到。那这个苹果到现在一直还做不到。那有些东西它就是手边有的机器就是可以做到，不用再带相机。那可能还是多一个方便性，但是它也是一个5万块的东西。那大家可能就好好去思考了。那这个是我们现在所要求，可能苹果想要有些部分规格上面跟上其他厂商的地方，到底对这个产品线整体的市场的接受度会怎么样呢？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这个部分。OK， 好，那今天的算是快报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。那有什么大家想讨论的，或者有什么消息想要分享的，也可以私讯我的 IG 跟 Twitter。那我是苹果店，我们下次面见，拜。